金马专科有提出这疫苗受害救济申请案件有8000多件，按国公去年到今年5月，新医生说拿新计610件，所以有哪有立委来批评讲这速度伤过慢，认定嘛伤过严。卫生部是回应讲，即马流程已经在改善。这一年，干那靠乖啊，正靠好行。40多岁的李小姐，去年6月注疫苗了后，手机无来，更加神经痛，连降噪都被迫停落。到尾才发现，好亲像是注疫苗了后所引发的格林巴利症候群。按过今年2月申请疫苗救济，中央到即马所得到的回答也是，当地调阅病例，审查结果唔在乎时。在申请那个疫苗救济的时候，它是一个旷日费时，而且。我看那个疫苗救济，他通过审核，觉得你跟疫苗有那个有相关的那个案例是非常的少，然后赔偿的金额都是那种几万块。像李小姐这款对疫苗有疑虑的受害者，全国差不多有8000件申请案，按过去年9月到今年5月2日，拢总审议610件。照这种的速度，要4年才消化会完。去年10月做 BNT 疫苗了后，身体半病未振动的 M 小姐，到今嘛唔拿连暗号都唔知，医治嘛拄着困难，真操烦。我希望能成立相关整合门诊，不要让其他打了疫苗以后啊，跟我们一样啊，一样变那么惨的人啊，吼，每次在就医的时候啊，吼。根本完全不知道该看哪一科。为什么要这么慢？那个审查的标准，还有病例的这个收集的时间，这个绝对不是技术上的问题。卫福部无人代表出席，甘那苏斌回答：申请案件会依照类型先初步分类，甲60岁以下死亡案件，以镜头含脱血筋案件先排入审议流程。审议小组开会次数也已经为2个月1次改做每个月2次。不过这种的答复，敢那好，亲像李小姐这种无符合头一个心理资格的受害者，敢会当继续拖性命，苦苦等待。记者综合报道。